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空调到底是什么问题。现在按遥控器，开机之后就显示了 F1， 但是遥控器上显示的是26度，制冷。这风吹出来都是风有，风速还可以，就是不制冷，不凉快。我这是要打售后电话，还是找家电维修呢？这个空调这个制造日期是2017年11月的，当时我买的时候是2018年嘛，应该是，但算一下已经超过6年了。但是去年就出现这种情况，但是经过清理之后啊，清洁找那个安装师傅来清理一下子，当时可以用了。然后今年又出现这个问题，但是不制冷了，不知道还是找家电好，还是找售后好？哎，纠结。